大家好，我是小刚，今天到山间小溪来抓野货。这种野货咬人特别疼，但是卖的特别贵，几百块钱一斤。这些野货都藏在石头下面，把石头翻起来，然后用这个火钳给它夹起来才行。这几个石头刚刚都已经翻过了，到上面去看一下。有货有货，我刚才看见了，看见它的尾巴，就是这个水太浑的，看不清楚，太浑浊了。等这个水清澈的，哎呦，看见没有，在这里爬，看见没有，用这个火钳一夹一个准，看还有没有，抓到一条了。这种野货的话咬人特别疼，必须用火钳夹才行。又是一条，看，哎呦，看，还有一些小的，看，镜头放近一点，看，这些就是没有长大的，看见没有？看，你看，要跑了。呦，用火钳一夹一个准，看见没有？又是一条，呵呵，真过瘾。刚刚来就抓到两条了，看见没有？还可以。现在继续开镐。又是一只，看见没有？哎呀，咬住火钳了，你看，好凶呀！哇，一只小的，真过瘾，用这个火钳一夹一个准。又是一只，看，看到没有？
行，看不清楚，不知道什么原因，这小溪的水变得浑浊起来。我估计的话是上游有人在施工，或者是怎么回事吧，水太浑了，看不清楚。今天运气还不错，才一个小时就抓到，你看这么多水蜈蚣了。这种野货我们这里叫水蜈蚣，它的学名叫爬沙虫，蛋白质特别高，对小儿尿床有一定的疗效，所以卖的特别贵，几百块钱一斤。大家仔细鉴别，它可不是蜻蜓幼虫呀，有很多小伙伴给这家伙误认为是蜻蜓幼虫，其实它不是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水太浑浊了，看不清楚了。